大家好，我是丹丹。现在冬季呢，有很多宝妈会给我说，她的孩子会经常咳嗽。那么我今天呢，根据这个肺气比较弱的朋友们呢，分享一个按摩的动作。这个按摩的动作在哪里呢？它就在我们这个肩膀，沿着我们的锁骨，然后向下这个区域。这个锁骨向下哈，我们这个锁骨向前倾的时候，会发现这里有一个凹槽的，就在这个凹槽这里就可以。因为这里呢，它其实是我们肺经的一个起始的一个穴位，中府呀、云门啊，我们都在这里。我们在用按摩的时候，先用我们的手掌，然后进行一个点按、打圈、按揉的一个方法。那好，点按以后呢，先来我们的左边。左行气，右行血嘛，所以说我们按摩穴位的时候，一般先从我们的左边开始。好，左边按完以后呢，然后我们来到我们的右边也进行一个按摩。这个按摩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里边会有一些淤堵的地方呢，按着会比较酸爽的。我经常很多给一些朋友给他们按的时候，他们可能刚开始都会有一些说是很酸爽的感觉。那这个呢，可能是里边的一个憋的一个经络或者憋的淤堵的一个气结在里边的，我们就可以这样按。按完之后呢，我们要在第二步开始捶打它，通过这个轻轻的一个叩打、锤击和震动，来舒缓我们这个穴位。好，这样子按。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坚持下来，坚持1周的话，就会发现我们这个肺气弱的一个现象，咳嗽、有白痰这种现象呢，包括早上3到5点钟醒来，或者说是情绪这段时间比较悲伤的人呢，我们都可以采用这2个方法来练习。那么已经严重的，就比如说咳嗽比较严重的这种状况呢，您就艾灸这一片的位置就可以了，只要艾灸这一片位置，艾灸个20分钟3天吧，然后这个咳嗽的症状就会有改善。那么我们今天的小方法中蕴含着大道理呢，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您还有其他的问题呢，欢迎您在丹丹的视频下方进行留言，我会根据您的留言，然后分享出适合您的健康养生的方法。谢谢。